大家好，我是李田硕。成都地铁不仅一站一景，还能在地铁里免费看名家画展。成都真是一座浪漫且充满艺术气息的城市，具体地点就在地铁孵化园站九号线换乘的路上。2023年成都欧洲文化季画家达利作品展览逼真地还原了西班牙伟大鬼才艺术家职业生涯的34件代表作，这些作品将首次在成都地铁与公众见面。走进地铁站的瞬间，你会被绚丽多彩的画展吸引，仿佛来到了艺术的殿堂。一直以来，成都轨道集团积极地做好历史文化的传承，在车站、列车等设计中融入天府文化时代价值和现实的表达，进一步系统化、整体性展示城市历史风貌和时代的特征。以全球视野，成都表达助力世界文化名城的建设。